毛主席的颂我最爱读，前边那个弯边要我下功夫。跟老人们聊可逗了啊，可开心了。哪个大爷会唱？这大爷会唱京剧是不？那会唱啥？会唱啥？会唱唱两句吧。反正也没得干哈啊。我鬼叫唤了好听。唱的不好听。没事儿，大爷。这是这个玉米地里的唱歌。玉米地唱歌的，原生态的啊。笑了。笑没事儿，平常大爷是不是也爱喜欢唱啊？啊，我看这大爷爱说爱说，挺爱说。啊，锄地的时候唱了啊。啊。唱一般唱啥？唱民歌。啊，大爷要掌声了。我唱个革命歌吧。啊，革命歌好。军威的金光闪，把一军旗轰，开天辟地第一回人民留下子弟兵，从无到有靠谁人？伟大的共产党，伟大的毛泽东，伟大毛泽东。啊，唱的真好啊，大爷！要不你老爸出来好一口。老伴儿也会唱。啊，这会唱，更会唱。是不是？哦，你看这大爷也是挺好。第二段是：两万五千里，万水千山，突破重围去抗日，高举红旗上延安，转为慰安口水人。伟大的共产党，伟大的毛泽东，伟大毛泽东。好，真好，大爷唱的。第三段啊。啊。第三段是抗战八年整，大排亲列者，解放战争的胜利，建立人民新中国。正朝朝党口水人。伟大的共产党，伟大的毛泽东，伟大毛泽东，三段儿，真有劲儿唱的啊！看啊，唱的真好。啊，啊，大爷经常去地里头的时候就唱歌，自己啊，自娱自乐。玉米地来唱，去锄玉米的时候唱啊。大爷七十几了，哎，七十几了，八十二了啊，八十二了，哎呀，大爷真棒哎，啊，真好，过去年轻的时候就爱唱啊，哎，就爱唱，啊，唱不好也是爱唱，唱挺好，大爷，是唱的好是爱唱，爱唱啊，唱不好也爱唱，唱挺好，大爷，真好，真的挺好，不加加锻炼吗？啊。人现在也经常唱了，哎，现在也经常唱歌儿，歌啊，这个单位来唱啊，去地里头干活的时候，一边干一边唱，唱点歌不是啊，也解心宽，对对对对，就是，我那个去病了，哦，就是，唱唱开心嘛，嗯，高兴，去摆病的，去摆病啊！对，哎，大爷唱的真是挺棒，特有劲儿。啊，你看八十二了，这声音也多好了，一看人过去就唱的好。啊，成了包公声了。瞎唱了，再唱一段。嗯，想唱再唱，没事，再唱一个啊，唱个，唱一个，唱个木鱼叫大娃吧，啥都行，毛泽东学姐的我跟哥，好，欢迎你了，还有，欢迎欢迎吧，这，欢迎欢迎欢迎，欢迎欢迎。
毛主席的颂我最爱读，前边那个弯边要我下功夫，深刻的道理我虚心领会，只觉得我心眼里头热乎乎，哎，好像呢海底里下了一场及时雨呀，小面灌满了漏水珠，毛泽东的思想武装了我呀，我干起了个米筋腿儿猪。真好，欢迎欢迎欢迎啊，唱的真好。你们别人都不会唱。会唱跟上这大爷一块儿唱。跟个圈一说底了，这叫我们两个一说底了。